大家好，欢迎您来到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我是您的家庭健康官段建海。大家好，我是养生小能手小燕。小燕，你知道吗？这个时节呢，又热。同时又有点湿，会让人感觉到好像身体不适应。作为我们非常懂得养生的中医老师们，他们一定很有自己的办法，所以我们也请出一位专家，好好的来给大家科普一下，在这个时节更适合怎样养生，如何进补。让我们有请来自于湖北省中医院的杨主任，有请。有请杨主任，欢迎。来，杨主任，欢迎您来到饮食养生会。哇哦，杨主任今天还带着宝贝到我们现场来了，来，您请。杨帆，湖北省中医院健康管理中心副主任、主任医师，第4批全国老中医药专家学术经验继承人，擅长运用中医药对健康人体偏颇体质、亚健康状态进行调理。我们前面的这些内容都是我们今天杨主任细心帮我们总结出来，到底是吃鸭好呢，还是吃羊肉好呢，还是干脆来一盆油焖大虾呢？当当当当，哎，这是什么呢？这是我还是闻到了。有点酸酸的味道，酸酸的萝卜的味道，但是不知道这里面的肉是羊肉呢，还是反正肯定不是虾啊！我没看到那红的一片，肯定就是这老鸭汤或者是炖羊肉当中的一个了吧？是啥呀？它是老鸭汤。老鸭汤啊！老鸭汤。对。怎么讲？吃这个季节吃鸭肉有什么讲究吗？处暑是秋天的第2个节气。我们大家常常会把这一天呢误认为是夏天的一个时令节气。那么其实这里的处是指的终止的意思。意味着呢就是炎热的天气就要过去，暑气就要结束了。那么在这个时令的时候呢，我们吃一点这种寒凉的具有滋阴的这个鸭肉，是非常好的。在南京有一个风俗，就叫做处暑送鸭，无病各家。就是到了这一天，老一辈的南京人可能就会要做各种关于鸭的菜肴，然后相互赠送。对呀，什么鸭血粉丝汤啊，什么这个南京盐水鸭呀，是吧？特别多哈。对。然后就是也是一个保健、养生的这么一个目的。对。咳嗽其实1年4季都可以发作，但是似乎在秋冬季发作的这个频率要更高一点。这个主要是根据这个天气的这个秋天天气的特性，和我们肺的这个生理特性所产生的。秋季的一个特点就是干燥，对，然后再一个呢就是变化就是已经天气逐渐转凉了，甚至我们也有这种说法，一层秋雨一层凉，气候的这个寒热交替，在这个时候呢，也就是变得比较频繁一些。而中医呢认为这个肺是一个焦脏，肺为焦脏，它呢是主气司呼吸的，主宣发肃降。那么肺不好就很容易出现咳嗽。而且呢，它外合皮毛，就是在窍为鼻。而且与这个秋气是相应的，喜润恶燥。那么这些都说明肺的一个特性是什么？一个就是说它很娇气就是常说的是很娇气，位于我们的上端。通过呢就是很容易因为我们的肌肤包括口鼻这个外界的寒邪燥邪就是容易损伤我们的肺脏。那么在这个季节里面呢，所以说一旦我们肺出了问题，就很容易出现因为这个宣发肃降引起的这些出现咳嗽这么一个症状。那您像说这个咳嗽它是不是也分成很多种，就跟感冒一样，有什么风热风寒？确实是这样的吗？在秋季我们咳嗽最常见的，一般的就是这个燥咳。对，以及我们外感风寒所引起的这个外感咳嗽里面的风寒咳嗽。是的，你看这个时节确实这个气候早晚温差大。白天还是挺热的，很多人睡觉觉得哎呀白天热，晚上我肯定也没想过要添加衣物，特别是家里的那种房子是这种南北通透的，对吧？然后那个窗户呢又不关，你要说让那晚上穿堂风一出来是吧？然后你再一吹，晚上温度又低，很容易着凉的。那一旦咳嗽起来，确实是久治不愈，是吧？所以针对于这种秋天比较常见的这种燥咳，它有些具体怎样的特征和症状，我们好辨别吗？燥咳呢主要是干燥引起来的。对。可能我们就会出现
以干咳为主，就是少痰或者是无痰，而且这个痰呢就是比较黏，很难的卡出来。还配合着有一些，比方说口鼻干燥，甚至还有皮肤干燥的表现。还有的就是因为这个津液比较少嘛，干燥，可能有大便比较密接这样的一些情况。舌苔呢，就是舌质是红的，苔少，而且那个脉是细硕的，这个都是燥咳的一些表现。那你看，你刚才跟我们说这个秋季重点是要养肺，那我们都说咳嗽可能是跟肺有关，对，那会不会还和其他的脏器、其他的器官也有关系呢？确实是的。肺刚刚说的是焦脏是吧？外感六淫邪气容易伤肺。其他的一些内伤其他脏腑的病变都可能会波及到肺，引起这个肺的宣发肃降功能失常，从而出现咳嗽。那您看啊，秋季我们要养肺，对，要预防咳嗽，对不对？那像我们平常老百姓有没有什么好的方法可以去预防或者是缓解一些症状？刚才段哥给我拿的百宝箱当中有这个温开水、润喉糖，还有止咳糖浆，还有这个冰糖雪梨，这些都靠谱吗？这些都是有用的。比方说秋季的这个气候比较干燥。其实我们就主张大家要多喝一点水这个温水确实是有这个润燥的作用的。而且包括这个饴糖是吧，也有很好的养阴润燥的作用。止咳糖浆手边就能够用到的一些止咳的方法，也是非常好的。这个中国老百姓几千年下来都喜欢用这个来去止咳。一说糖浆，绝对是止咳糖浆。是吧？所以说用这个糖浆，它当中是有什么样的一些药物成分，确确实实是起到这么积极的作用。止咳糖浆是非常有中医特色对，非常好的一个，而且被广大老百姓所接受的一类保健或者说是治疗的这么一个膏药，对，膏方。里面呢一般都会加有饴糖然后再根据不同的你要治疗的方法配以不同的药物。比如说我们听到比较多的是什么川贝枇杷膏，是吧？对，这个比较多的。对，这是因为这个川贝和枇杷叶枇杷叶，对，它都有一个就是润肺止咳的这么一个作用。而用这个它的这个辅料的这个饴糖，其实是非常好的滋阴润燥的这个上品有非常好的补阴的作用。而且呢，我们大家知道蜂蜜是吧？这个大家都很了解。对，做膏方的时候，一般呢我们会加蜂蜜。一个呢就是它有非常好的滋润的作用。另外一个呢，就是它的这个性也是偏凉的。对于我们刚刚说到的这个秋燥的咳嗽，它是非常好的。你像刚才段哥提到了川贝枇杷膏，对不对？那像我这面前还有这个冰糖炖雪梨，我们有的时候也会在这个冰糖炖雪梨里面加一点川贝。川贝冰糖炖雪梨，感觉咳嗽的时候吃上这样一碗，效果就特别的好。所以说这样的搭配是不是也是比较好的？对，确实是比较好。食补的过程中间加一点这个药性，宣肺的这个作用，可以使它达到一定的治疗功效。其实，在平常中间呢，大家也比较熟悉的，对，还有比方说像百合、银耳，对，还有里面加一些莲子，对，炖粥也好，或者炖糖水也好，也都是非常好的滋阴润燥止咳的。很好的一些这种药食同源的一些食材能够组合在一起，成为一款汤也好或者是这个汤饮，都是不错的选择。而且我们看到最后这个其实也比较多见，是吧？润喉糖我们会经常看到，而且很多人甚至把它当食品一样在吃，就是冷不丁的一剥开往嘴里一塞，没事，特别是经常嗓子有点干、有点这个劈的时候，也可能会用到它。那这个您觉得这个时节用它来这个清咽利嗓合适吗？可以的。对，这个一个首先是糖里面是吧？可能有的加了有一些薄荷呀，等等这样的成分。对，它也是有清肺热呀、利咽开阴这样的作用的。是的，所以呢，听到您刚才这番讲解，我们能感觉到，好像就算是不同的这些食材或药材，其实它也是有主攻方向的。比如今天讲咳嗽是讲燥咳为主，那这个燥咳它是不是也分成几种不同的方向？我到底是需要利咽呢，是吧？还是需要这个润肺清宣肺是不是也有这些讲究？
如果说的要利咽的话呢，可能就是你自己觉得咽部有些不适，老是有一些，比方说瘙痒啊、疼痛啊、异物感呢，那么可能我们就说，那个利咽的药物啊，或者是这样的食材就可以多用一点。其他的如果说只是因为咳嗽那么我们主要还是以这种宣肺呀、滋阴润燥啊这样子来为主。养阴的呢，我们给大家推荐这个沙参和麦冬。这边呢，这个是麦冬，这是麦冬，对，这个是沙参。我们沙参有南北之分这个南沙参比较疏松。沙参它的主要的功效是什么呢？对，它呢，这个呢，它就是比较偏重于润肺特别适合用于这个肺热的咳嗽。对，然后这个北沙参比较致密，就比较偏重于养胃生津。一般的这种养阴的药物都是会有一点甜甜的，对吧？是的，这个也比较肥厚。这个是什么？这个是麦冬是吧？对。嚼一嚼的话，其实还是有点淡淡的甜味的。那既然您把这2款药材归类在了滋阴的药物当中，那针对于咳嗽，那滋阴它这一块主要是对于哪些症状可能会更加的有针对性呢？就是我们通常看到这种肺燥咳嗽干咳、咽痛。对，口鼻比较干燥，这样子的舌红少苔，我们用这个是比较合适的。好的，那这个一般是把它给煎煮更好，还是直接冲泡一下？这个的话，如果说要达到它比较好的效果，我觉得应该是比较煎煮，甚至还可以加一点，比方说像甘草、玉竹、桑叶等等这样子，做一个我们润肺的这么一个汤剂，还是比较好的。那如果说我们想要调整一下我们自己的状态，不要咳嗽那么厉害了，我们就把这2种放在一起煎煮，有这个量的讲究吗？一般的我们用10克左右就是可以了。10克，是加在一起10克是吧？各10克，对，好的。那这就是滋阴。好，这个是滋阴的。好，我们再来看一看第2个，这个是非常实用的哈。上面写的是大写的利咽，像我们平常吃开口饭的是吧？用嗓比较多的，有一天嗓子不舒服，觉得很难受，是不是就可以用点您今天给我们推荐的这种？对啊，这两味药胖大海和木蝴蝶，其实就是咽痛的人中间使用的非常多的。对，包括你们这个播音主持，对，还有老师都是他们经常可以用这个杯子。其实都有这种尝试。可以泡一泡是吧？对，胖大海是比较多的对，甚至还可以放点甘草这个在里面都是可以。木蝴蝶，对，它就比较轻。对，这个胖大海我们看的比较多，木蝴蝶呢可能听过，你今天是见到这种比较纯正的原料。木蝴蝶它主要的作用会是什么呢？它比较甘寒清灵，也是有这个清肺、开阴的作用的，利咽的作用。对。那像这个胖大海，很多人都说它是有一点微微毒性的，所以是不是也不应该放的太多？还好。这个通常我们用2到3枚就可以了。因为现在很多人有一个习惯，就是特别是你看这秋天，大家喜欢喝点稍微偏热一点的东西，经常会看到别人的保温杯里有的是泡枸杞，但是也确实发现很多人里面泡的竟然是胖大海，那一泡可能就泡一整天，对吧？所以我们一般情况下是泡一整天，第2天还可以继续喝，还是我泡个3、4个小时？注意了，有必要再去更新更换一下。应该是。你有什么样的建议？应该是3到4个小时就更换。对。因为这个呢泡开了，大家可以看它有点像木耳一样的，有很多这种胶质样的。对，经过晚上的话呢，可能就会容易变质，产生对身体不好的这些物质。对的，没错。所以说呢，即使大家平常会养生的朋友喜欢泡胖大海，但是呢，注意大概按照杨主任所说的，每隔4个小时就更新一下。反正这个也好随身携带嘛，对吧？你把它从这个盒子里拿出来，再泡1枚也可以呀，是吧？好的，那我们就是看到这是利咽的2款药材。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宣肺的2款药材是。宣肺的是啥呢？对，这个也是我们用的比较多的，一个是麻黄，一个是杏仁。杏仁听得多呀。对。
这个麻黄呢，它有疏散风寒，对，这个宣肺的作用。一个对外呢就是散寒，然后呢这个对内呢就是宣通肺气。哦，这个杏仁呢味儿是有点苦的，当然，对，它有点可以下气啊，然后疏泄我们的这个气机，从而达到一个宣通肺气的作用。哦，那这个怎么服用呢？这2款呢，主要我们一般的呢会根据情况来进行煎煮，来达到这么一个宣肺平喘止咳的作用。哦，你看您提到了是这个宣肺平喘是吧？您既然在这个关键词上说到的是宣肺，那么作为这款药它所对应的有症状的人群，应该是更具体在什么样的症状上呢？就是咳嗽，甚至会有一些发热。发热？对对对。哦。我今天会带来一个最方便最经济也是比较有效的一个方法。那么就是大笑。大笑，对，就是哈哈大笑的大笑吗？确实是，大笑呢，它是能够养肺的。对，因为我们讲的这个五志肺呢，这个五志在忧。那么过度的这种悲伤呢，就会伤肺气。对，所以呢，我们主张这个笑就可以有一种很好的宣肺的作用。而且你笑的时候呢，能够改善不良的情绪，还能够让你不自主的这种深呼吸，就是提高你的这种肺功能。那你说这个笑，我们都会笑，对，那要笑的养生，这个怎么笑呢？是啊，就是它要有能够达到你的一个腹式呼吸。腹式呼吸，对，这个你们是最有感受的。对，小燕是专家，来跟我们表演一下腹式呼吸的笑。就是比较深一点深一点的，对，深呵是吧？是这样吗？可以，就是要那个，就是一定是呼出的气可能要非常长的那种，对，要沉一点，对，深一点。人家说这个秋天也是一个容易叫做悲秋嘛，是吧？所以呢，我们不要去悲伤，让郁闷的心情通过笑把它给宣泄出来这个确实挺不错的，我们可以好好的练一练。那除了这个之外，咱们中医还有其他的一些经络的一些方法，是不是也可以调剂一下呢？在这里呢，就是给大家推荐一个穴位。对，天突穴。您的意思是通过按摩穴位是的来止咳或者是宣肺是吧？可以达到一个止咳止痒的作用。止痒。对，就是天突呢是位于任脉上的一个穴位。也是比较容易找的。怎么找？对，它大概就在我们两个锁骨中间。胸骨上窝中间的凹陷处。好的，小燕的身上非常好找还挺明显，很明显。对。这个穴位呢，如果说觉得咽痒，甚至有些干咳，是吧？旁边又没有什么东西啊，对，你可以用这个我们这个手指按一按这个穴位，手指点按揉一揉，确实你可以觉得有一些缓解的作用。对，还有的呢，就是有一些常识可以用清凉油是吧？对，涂抹在这里，达到一种缓解干咳咽痒的作用。明白了。这个方法确实，电视机前的各位朋友特别是中老年朋友，这会儿正在看电视或看手机，是吧？您现在一边看一边拿手，是吧？我一边舒舒服服的在看着我们的内容，一边舒舒服服的在让自己的这个咳嗽能够得以缓解，很好操作。很好的方法，也希望这些方法呢，各位都能够学起来。当然，如果是关于这个药材的使用呢，一定要谨遵医嘱，是吧？按照医生的这个方子来给您开出相应的这些方剂。好了，我们也再次感谢今天杨主任给我们带来的这个秋季止咳、秋季平喘的一些方法，谢谢您，谢谢您带来的科普。好嘞，那接下来我们就把时间交给胖胖，进入今天的金龙鱼1:1:1健康厨房，看看今晚有啥好吃的。欢迎来到以上生会金龙鱼1:1:1健康厨房，我是胖胖同学，当然也要欢迎我们今天的好朋友万亮大厨，欢迎您。你好。万大厨，这个初秋养生呢，除了营养，这美食的颜值是不是也得要跟上呢？尤其在疫情期间，我尽量待在家里，我自己动手，除了好吃还得好看，对吧？取悦一下自己。你看平时已经不能出门了，我在家要有点仪式感，给我们做个什么样的菜，看起来又好看又好吃？
今天呢，我就给大家做一个黑椒汁的炒牛肉粒。所以今天我们要用到的食材有牛肉粒、杏鲍菇、黑椒汁，然后呢一个青柠，然后一个番茄。好，我们首先应该要做什么呢？我们先要锅中烧油，在锅中倒入金龙鱼1:1:1黄金比例调和油。这个牛肉我们是先处理过了吗？先腌制过，还需要加料酒、黑胡椒这些吗？要。你炸之前就要把它处理掉。对，牛肉呢其实是中国人的第2大肉类食品，仅次于猪肉。牛肉当中的蛋白质含量很高，而且脂肪的含量很低，有肉中骄子的美称啊。牛肉当中含有丰富的蛋白质、氨基酸，它比猪肉呢更加的接近人体的需要，所以吃一些牛肉对身体还是有一些益处的啊。哎，你现在是把我加一点生粉，炸的时候让那个牛肉呢，外面是脆脆的，里面但是里边的水分又锁住了，是嫩的，是这意思对吧？对。我们要油温到几成热，这个牛肉就可以下锅了呢？一般在80到90之间。一下锅就要把它的水分给锁住了。对，我们先下杏鲍菇，因为杏鲍菇炸的时间稍微久一些，要炸成黄色。哎，杏鲍菇不需要裹那个生粉吗？不需要，牛肉下进去。哎，我们在这一边是不是要把牛肉给直接炸熟啊？不，我们现在这个牛肉呢，就是说要炸的这应该是7成熟。哦。因为牛肉呢，如果说直接炸熟了，它的肉质还比较老。哦，口感就不太好。对。杏鲍菇颜色已经很漂亮了。对。杏鲍菇当中呢，也有大量的纤维素和维生素，菇类、菌类当中也含有大量的多糖，对人体抗氧化啊、美容啊都是有一定的好处的。杏鲍菇炸好了，你看颜色漂漂亮亮的，而且它的炸了之后体积变小了，就是水分变少了哈。对，我这主要是排出它的水。我怎么判断牛肉炸到什么样子就可以出锅了？现在它已经可以出锅了，看到没有？它的肉已经是脆脆的。哦，脆了。声音。啊，就是那种发出碰撞刺啦刺啦的声音。对。好，我们这个时候呢，我们把油倒了。好，多余的油不用了。有点底油，然后我们加入我们这个黑椒汁，调好的黑椒汁，把它炒翻沙。哦，这个黑椒汁儿我在超市能买着吗？买得到，买那种调好的黑椒汁。然后呢，我们加一点点清水，让它收汁儿。十足啊！加一点酱油，酱油只是给它提个色。把刚刚炸过的杏鲍菇和牛肉放入锅中翻炒。好，然后就可以摆个盘。因为这个菜呢，就是牛肉和杏鲍菇要搭配的刚好，下面我还垫了一些小乳瓜，因为它可以清口解腻。对。蔬菜和蛋白质都可以得到同时的保证啊。然后杏鲍菇呢，也算是菇中肉类。它们两者的口感其实有一些相似的。这一个东西。刚才胖胖说的喜欢一种小青桔的味道，我也喜欢这种味道，滴几滴，增香，增鲜，解腻。哇哦，放旁边。这个小青桔的味道马上出来了啊！然后圣女果，我一般就是这样子放到这。好，
这菜就简简单单的。营养均衡专利好油，认准金龙鱼1:1:1调和油。感谢金龙鱼，当然也要感谢万大厨。万大厨这一道菜，我相信够您在家琢磨一个上午或者一整天了。这时光不就这么过去了吗？迎接的就是美好和健康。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健康厨房，我们明天再见。再见。快乐养生，健康随行。关注饮食养生会微信公众号，在收看节目同时，欢迎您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更多养生干货等着您。